美国最大的网络零售商亚马逊公司宣布征选第二个总部选址，预计将会带来50,000个工作机会。美国多个城市已经展开竞争，请看我们北美记者的报道。亚马逊公司对于第二总部选址的要求包括地点类似于目前总部西雅图，交通便利，城市人口在100万以上，并希望当地政府提供税收减免优惠。这项大工程将为中标城市带来$50亿的直接投资和50,000个工作岗位，并且具有380亿的经济增长潜力，引得美国多个城市摩拳擦掌。根据《纽约时报》的分析，在符合条件的50多个城市中，华盛顿特区和丹佛是最有可能中标的都会区。The Washington region is clearly going to be a player in this competition. 外界分析更看好高科技企业和政府承包商密集的北维吉尼亚州，但马里兰州蒙哥马利郡也有信心参与竞争。We have transit. We have an urban vibe.We have culture, we have a quality of life, we have education, we have the smartest workforce anywhere, and we are the most diverse community anywhere. 虽然盟郡正在努力争取这一机会，但并没有透露具体的选址地点。新唐人记者林乐宇、李安哥，美国马里兰州报道。